在许多人眼中，约翰·维恩·盖西是一个热爱公益、乐于助人、事业有成的人。他不仅有着自己的公司，还是伊利诺伊州青年商会最优秀会员的称号。如果不是卷入了15岁罗伯特·吉尔姆·皮斯特失踪案，他奸杀33名14到22岁年轻男孩的事情，可能还不会被牵扯出来。由于盖西喜欢在参加活动时扮成小丑，所以他也被称为小丑杀手。接下来就让我从头开始讲述盖西是怎么从一个有志青年一步步堕落为连环杀手的。盖西于1942年3月17日出生在芝加哥，他的父母都是虔诚的天主教徒，家庭条件还算优渥，属于典型的美国中产阶级。家里总共3个孩子，他有一个姐姐和一个妹妹。作为家里的唯一男孩，按理来说他应该会得到父母特别的关注，但这样的好事并没有发生在盖西身上。他的父亲是一名一战老兵，退役后一直从事汽车修理工作。母亲在有了孩子之后就一直在家照顾家庭。战争给盖西的父亲留下创伤，让他染上了酗酒的习惯，逢酒必醉成了盖西父亲生活中的一部分。而喝醉了的他会对自己的妻子和盖西施加暴力。上过战场的老兵对男人有着自己独特的定义，相信在看视频的男性观众会对这一点理解深刻。盖西的父亲也不例外，他希望自己的儿子可以更加男人一点。他想让盖西平常多参加诸如钓鱼、攀岩等活动，但盖西小时候是个胖子，并不热衷运动，加之本身心脏就有问题，所以他常常跟母亲一起在家种花、做饭。这些行为在盖西父亲的眼里简直不堪入目。从盖西记事开始，他的父亲好像从来就没有肯定过他。在父亲眼中，盖西就是那个又怂又笨的爱哭鬼。为了得到父亲的认可，盖西做过许多讨好父亲的事情。他想得到父亲认可了，可能就会少挨一些打，但他的父亲似乎对盖西的是好行为视而不见，亦或者是他认为这种是好行为本身就是一种懦弱的表现，所以无论盖西做什么，都不能使他的父亲满意。在盖西6岁时，看上了邻居商店里面的一辆玩具车，没有钱的他选择了偷盗。被发现之后，父亲给了盖西一顿毒打。爱子心切的盖西母亲护住了年幼的盖西，没想到这种人之常情的行为，在盖西父亲的眼里却成了盖西懦弱的证据。他无情地将盖西称为娘娘腔，妈妈的孩子，甚至还恶狠狠地说盖西将来肯定会变成基佬。这些话进入到盖西耳朵里之后就再也没有跑出来，让年幼的他对自己的身份产生了不认同感，这也为将来他的犯案埋下了伏笔。7岁时，盖西被他家的一个朋友进行了性骚扰，但盖西害怕这件事被父亲责怪，所以他并没有将这件事讲给家里人听。上学后的盖西在学校也没有多少朋友，由于心脏问题，他不能参加任何的课外活动，偶尔还会受到来自同龄人的嘲讽和欺负。盖西在父亲开始出现间歇性昏厥，有时会因此需要住院，这也导致了他的学习成绩一落千丈。但他的父亲却不认为盖西真的有病，他认为盖西为了博取同情才假装晕倒。有一次，他甚至对着躺在病床上的盖西说他在装病。青少年时期的盖西经受了父亲更多的虐待。盖西的一位朋友曾回忆起一次盖西的经历，他说有一次他看到盖西父亲喝醉之后对盖西大打出手，而盖西并没有还手，他只是紧紧地护住了自己的头。尽管受到了父亲的虐待，盖西仍然爱自己的父亲。他把自己挨打的原因归结于自己做得不够好。盖西18岁时开始从政，这时他的父亲为他买了一辆车，父亲以这辆车为诱饵，让盖西乖乖听话，如果盖西不听话就将车钥匙没收。两人为此没少吵架。为了摆脱父亲在车辆使用权上的控制，盖西偷偷配了一把车辆钥匙，而他父亲在知道这件事之后，直接将汽车的引擎盖拆掉，并将这些车零件扣押了3天。这件事让盖西感到非常恶心，他对父亲的控制也忍受到了极点。终于在父亲归还零件之后，驱车前往了拉斯维加斯。没有了工作的盖西只能在拉斯维加斯重新寻找工作，最终他找到了一份停尸房的工作。工作期间，他一直睡在防腐室外的小屋里。后来盖西回忆说，他在这段工作经历中，曾有天晚上爬进了一名年轻死者的棺材中，拥抱并抚摸了尸体，并且这让他产生了极大的快感。这件事情对盖西的心理冲击很大，一般人也很难干出这种事情来。他的心理也是从此刻有了变化。这种快感也驱使他犯下了接下来的一系列案件，这算是一个标志性的事件，标志着盖西从一个普通人
转变成了变态杀人犯。难以为继生活的盖西最终还是选择了向父亲妥协，父亲同意他回到家中。返回芝加哥的盖西决定完成自己的学业，并于1963年从西北商学院毕业。毕业后的盖西进入到一家鞋业公司做实习，他在这家公司打拼多年，从实习生一路晋升到了部门经理。1964年，他和部门同事玛丽莲·迈尔斯订婚，并在订婚之后的9个月后结了婚。玛丽莲是个典型的富二代，他的父亲在他结婚之后购置了3家肯德基，让玛丽莲和盖西打理。由于这件事情，盖西和玛丽莲搬家到了爱荷华州滑铁卢，跟玛丽莲的父母住在了一起。1964年，盖西有了第一次跟同性发生关系的经历。有一次，他醉酒后跟同事回到了家中，半夜时同事抚摸醒了他。当时的盖西并没有这方面的欲望，但是他也没有拒绝。在之后，两人发生了关系。要知道，当时盖西可是已经是一个有家室的人了。这次关系的发生，让盖西对自己的取向问题有了严重的认知偏差，加上他之前对男性尸体的抚摸，让盖西确认了自己喜欢男人的这个事实。内心的那团火一旦被释放之后，就再也无法收敛。为了满足自己内心的欲望，盖西开始诱骗未成年男孩。本身盖西就是一个善于言辞的人，诱骗心智尚未健全的未成年人，对他来说是手到擒来的事情。他在他家的地下室开了一家俱乐部。1967年8月，他侵犯了一个只有15岁的少年，这是他人生中的第一次侵犯。之后，盖西又陆陆续续侵犯了几个其他少年。玛丽莲对盖西做的这些事情是有所耳闻的，她非但没有阻止盖西的这种行为，反而还时不时地参与到其中。在盖西侵犯的1名少年当中，就有1人曾先跟玛丽莲发生了关系，之后才又被盖西勒索并为其服务的。盖西表面光鲜亮丽的生活，也得到了他父亲的认可，只是他父亲不知道的是，他对自己儿子的控制和压制，让盖西变成了一种什么样的怪物。俗话说得好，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1968年3月，盖西侵犯的第一个15岁少年，由于忍受不住这种屈辱，最终将自己的经历说给了他父亲听。他父亲听了儿子的叙述之后，立即报了警，盖西也随之被逮捕。当时的美国社会对同性之间的感情还是非常不认可的。盖西知道这些事件一旦被坐实了，将会面对很长时间的牢狱之灾，所以他极力否认对自己的全部指控。盖西回击少年父亲提出的指控，说他提出这种指控只是出于对盖西本人在商会里面的打压。由于两人之前就曾有过矛盾，商会的其他人大多站在了盖西这边。但这些支持并没有阻止针对盖西的指控。1968年8月30日，盖西指挥自己的员工对15岁少年发起了恐吓，并用自卫喷雾喷了他。少年的父亲知道这件事之后，立即报了警。警方也很快抓到了盖西的员工，最终这名员工承认了盖西只是他做出了恐吓的行为。9月3日，盖西接受了法院提请的精神评估，评估结果显示他具有反社会人格，但是具有接受审判的能力。经过恐吓事件之后，盖西决定听取律师的意见，承认了针对自己的指控。最终，盖西因为这次事件被判刑10年。盖西被判刑的当天，他的妻子就提起了离婚，并且要求盖西净身出户。最终，法院判处了有利于盖西妻子的裁决。但盖西也并没有净身出户，在经过18个月的监禁之后，盖西获得了假释的机会。出狱后的盖西直接返回了芝加哥，并和他的母亲住在了一起。之后在快餐店找到了一份工作。出狱之后的盖西并没有收敛自己的行为。1971年2月12日，盖西再次被指控侵犯，此时的他尚在假释当中。但最终这件事由于提起诉讼的人未到庭而被驳回，而爱达荷州的法院也没有把这件事记录在案，最后不了了之。1971年10月，盖西的犯罪记录被封存，他恢复了正式公民的身份，从此成为了一名自由人。盖西在母亲的资助下购买了一栋房产，这栋房子最终成为了修罗场。盖西在这栋房子里犯下了他已知的全部案件。1971年8月，盖西和卡罗尔·霍夫订了婚。卡罗尔跟前夫离了婚，自己带着2个女儿一起生活。婚礼前1个月，盖西再次受到了指控，这次指控最终因为起诉者企图敲诈盖西而被驳回。1972年7月1日，盖西和卡罗尔举行了婚礼。婚后的盖西辞去了自己在快餐店的工作，并成立了一家建筑公司。有过管理经验的盖西很快将自己的这家小公司带上了正轨，营业额和业务都在每年增长。
事业小成的盖西再次变得不安分起来。1973年，盖西借着出差的名义侵犯了自己公司的一名男员工，最终他被该员工打了一顿，但是没有受到起诉。盖西在社区当中继续搭建自己的人设，周围的人对盖西的评价都是和蔼乐于助人，并受到了诸多礼遇。1975年底，盖西加入到了一个名为快乐小丑的俱乐部，并且专门为自己设计了小丑的形象。盖西经常凭借小丑的形象参与当地的社区活动当中。同年，盖西对妻子卡罗尔承认了自己是个双性恋，并且表示他以后不会再和卡罗尔发生关系。从此之后，盖西开始了夜不归宿的生活，直到有一天，卡罗尔发现盖西带了一名未成年男孩到他的车库当中。卡罗尔对此事相当愤怒，最终两人在1976年3月离了婚。盖西的杀人案件是从1972年1月2日开始的。这天，他从芝加哥公交总站搭讪了15岁的麦克伊，盖西将他从车站骗到家里，承诺第二天将他及时送回车站。麦克伊在盖西家留宿了一晚。第二天，盖西醒来时看见了麦克伊持刀站在他边上，盖西吓得跳了起来，这一下让他的手臂受到了伤害。随后，盖西将刀夺了过来，并将麦克伊刺死。事后，盖西才知道，当时麦克伊只是想叫他吃饭，因为麦克伊已经做好了早餐。同时，盖西还表示，当杀完麦克伊之后，他感觉到了前所未有的快感，比上次他拥抱尸体的感觉还要强烈。盖西将麦克伊的尸体埋在了地板下，并加固了一层水泥。这是盖西第一次杀人，这次杀人的体验让盖西逐渐对这件事上了瘾。为了再次获取这种快感，盖西开始了自己的疯狂杀戮。1974年，盖西杀害了一名不明身份的少年，年龄大概15至17岁。刚开始，他将尸体藏在壁橱当中，但尸体腐坏得很快，之后他将尸体掩埋。由于尸体腐坏之后从鼻腔和嘴里流出了液体，在之后的犯案当中，盖西都会将被害者嘴巴用他们的内裤堵起来。盖西的作案频率在和卡罗尔离婚之后变得疯狂起来。从1976年5月到8月，盖西至少犯下了8起谋杀案，这些被害者均被埋在盖西房子下面。他的疯狂杀戮一直持续到1978年12月11日，罗伯特·吉尔姆·皮斯特的失踪。这天，罗伯特偶然间听说盖西在招工人，而且对年龄没有限制，这点让罗伯特很心动。他决定要去见一下盖西，希望他可以给自己一份工作。于是，在他母亲接他回家过生日时，他告诉母亲自己要去见一个人。罗伯特的母亲也没多想，就让他去了。可是这一去之后，罗伯特再也没有回来。焦急等待他的母亲最终报了警，警方很快锁定了盖西。但是盖西否认自己看见过罗伯特，但警方对盖西的说法并不买账，他们对盖西进行了彻查，最终警方调取到了盖西的犯罪档案。这更加让警方确信盖西跟罗伯特的失踪案有关。警方申请到了搜查令，随后对盖西的房屋进行了彻底搜查，但这次搜索并没有找到太多实质性的证据，于是警方便派人对盖西进行了盯梢。12月17日，警方在盖西的车里发现了一小撮头发，并且警犬示意罗伯特曾在车里出现过，这让警方确信罗伯特就是被盖西所谋害。盖西知道这次是逃不过去了，于是他找到了自己的律师，承认了自己的杀人行为。他还跟自己的好友做了一一告别。警方也察觉到了盖西的异常行为，他们害怕盖西会畏罪自杀，于是他们以非法持有违禁品的名义逮捕了盖西。被捕后的盖西向警方承认了自己的杀人行为，总共约杀了30人左右。他会在车站搜索目标，指挥将被害人带到自己家中，然后将其杀害，尸体都被埋在了家中。后来由于家中实在没有可以埋藏尸体的地方了，于是他将尸体都抛入了当地的河中。警方对盖西的房屋进行全方位的搜寻，最终他们在盖西的房屋里挖掘出来27具尸体，其中26具是在盖西修建的地下空间里找到的。为了掩盖尸体的气味，盖西会定期往地下室里倾倒石灰。警方随后在盖西的房子其他地方又挖掘出来2具尸体，尸体总数来到了29具，受害者总人数来到33人。1980年2月6日，盖西站到了被告席，检方对他提起了33起谋杀指控。在接受审判的前1年，盖西接受大量的精神和心理测试。盖西本人也试图以精神分裂来对自己辩护，他的律师也企图用这一理由为他进行无罪辩护。精神鉴定结果也显示盖西患有精神分裂症，但检方却不这么认为。
他们认为盖西作案时明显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他计划周全地谋划了所有犯罪活动，并且在处理尸体时，他的行为明显不是在精神错乱的情况下做出来的，而且对尸体的防腐工作做得非常细致，这些都有力地证明了盖西在作案时并没有受到精神疾病的困扰。最终在经过激烈的辩论之后，陪审团认定盖西谋杀罪名成立，最终他被判处死刑。1994年5月9日上午，盖西被执行死刑。在此之前，盖西从来没有对自己的罪行表达过后悔。他在法庭最后的一句话是“见鬼去吧”，这让被害者家属对他的恨意达到了顶点。他们都希望盖西可以早日被执行死刑。案件到这里就结束了，小丑杀手最终得到了他应有的惩罚。只不过很多人认为，相较于其他受害者，他死的实在是太轻松了，应该让他受到更折磨的死刑才对。那么正在收看视频的各位，觉得盖西应该受到什么样的酷刑呢？欢迎在留言区写下。喜欢本视频的小伙伴请点击订阅按钮以获取更新通知，多多点赞转发支持，下期见。